类食物会加重咳嗽，评论区给大家准备了惊喜，请点赞、评论、订阅支持我们，就可以领取了。第一个是乳制品，因为牛奶还有它的制品会使我们的喉咙感觉更加的黏腻，增加痰的生成，从而加重咳嗽。第二个是含咖啡因的饮料，像是咖啡、茶等等的咖啡因饮料，就可能会导致脱水，使我们的咽喉干燥，加剧咳嗽。第三个是辛辣的食物，像是辣椒、胡椒等等的辛辣食物，就会刺激喉咙发痒，引起我们的咳嗽。第四个是酒类，因为酒类中的酒精可以导致我们身体脱水，还有咽喉干燥，增加咳嗽。第五个加工食品还有高盐食物，因为这类的食物可能促进我们身体保留液体，会增加我们的痰液，使咳嗽症状恶化。第六个含糖食物和饮料，高糖的食品和饮料会增加痰的粘稠度，加重咳嗽。